在加拿大期间呢，2005年呢到2009-10年嘛，我一共出过3本小说，2本是明朝的历史小说，另一本的小说叫《移民梦》，专门是写的是80年代以后的许多新移民来到加拿大的一些个故事吧。从2010年到2013年呢，那么我们呢，由于和人民出版社，中国的人民出版社签约，将要写一个加拿大百年的移民史。那这本书呢，其实是由三位作者。第一位作者呢，应该是乔手乔团非常熟悉的著名的史学家黎全安教授，他被誉为唐人街之父，因为他获得过特殊的贡献呢，所以他获得了加拿大勋章。黎全安教授呢，在往过去的40年呢，踏遍了北美40多个唐人街，取得了大量第一手资料，所以他是当之无愧的唐人街之父，也是加拿大杰出的史学家。那么丁果先生呢，其实他也是加拿大很著名的时事评论员和评论家。我们三个人的组合呢，我觉得呢，应该是，很用丁果的话是说是，是最佳组合了。在我们写这本书呢，我先介绍一下这本书呢，是从加拿大最早的淘金时期1858年一直写到1966年。为什么我们要截断到这一时期呢？是因为1858年的淘金呢，是华人开始大批的移入了来到加拿大，这是一个起点。那么1967年的时候呢，加拿大出台了新的移民政策，这个时候的移民政策是对各个族裔都是平等的。那1858年到1966年之间呢，我们叫它歧视时期，它所有的对华人的移民政策都是不平等的，所以我们这本书就截止到了1966年。1967年到现在呢，应该说是一个对各个族裔的，尤其是对我们华人们，他所有的移民政策都算平等了。所以呢，我们将要写的下一册呢，就叫做融合时期。那么我们在这本书呢，其实1858年到1966年呢，也把它划分了4个时期。1858年到1884年，这个时期呢，是我们叫做自由出入时期，就是所有的华人呢都可以自由进入加拿大。1885年呢，加拿大开始征收人头税。那么从1885年到1922年呢，我们叫做它选择入境时期。叫局部限制时期。在这时期呢，加拿大开始征收了人头税，华人要来到加拿大的时候呢，就要开始是50元，后来是100元，最后又变得500元。从1923年呢到1946年呢，这个时期呢，我们叫做禁止入境时期，是因为加拿大实行了禁止华人入境的政策。1947年呢到1966年呢，这一时期呢，我们叫做选择入境时期，因为这个时期呢，加拿大呢，尤其是二战以后，我们的华裔军人呢，为争取选举权，争取很多的华人能够进入加拿大，进在奋斗。那么呢，加拿大政府呢，开始有条件的允许华人进入加拿大。所以我们这本书呢，就是横跨了100多年吧，1858到1966，就是介绍了这一时期，从淘金时代、太平洋时代，一直到征收人头税事件，一直到后来的华人的抗争，主要介绍这些个吧。同时我们也介绍了早期华人的墓葬、华人的文学、华人的戏剧、华人的建筑，还有包括侨社、侨团，以及早期华人的人口的分布比喻，还有华人的职业。当然我们在这本书中的很多的移民史中呢，只介绍了，用丁果先生的话，只介绍很多介绍了华人的苦难，但是我们这本书呢，其实也介绍了华人社团的一些陋习，比方说赌博、妓女，还有糖豆，还有乔手乔团征单。所以我们这本书呢，可以说是包罗万象嘛，尽量用最大的可能性把那一时期华人社团所发生的大事件都写下去了。而且我们呢，所选用的史料呢，应该说是最权威的，可以尽量，因为我们身在加拿大，选用的都是加拿大的第一次联邦皇家调查报告、第二次皇家调查报告、加拿大各个时期的人口普查的数据和。尤其是侨社侨团的时候，当时我们引用的史料就是，比方说维多利亚中华会馆的那些史料，通过这些个还有早期华人墓葬的史料进行通过这些分析，我们来到，因为早期的华人都是广东思义的，从分析一下广东思义来的华人的比例。我们这本书呢，我先就说到这儿吧，大概就是这些内容。当然这本书呢，其实呢，丁果先生呢还是把这本书呢应该说是提高了很多深度嘛，他从一个严谨的评论家，也现在可以说他是史学家吧，来把这本书各个时期的移民的政策呢叙述了。这下面呢，我想应该用丁果先生来讲吧。当然这里面就是讲到社团的时候呢，
华文教育，华文教育在里面占据很重要的地位，就是早期的华人已经在华文教育上面，孔子学院的这个前边的事情，哈哈哈，做了很多的工作。所以呢，我们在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华人在这个到了加拿大以后，在推广中华文化，这一个过程当中呢，实际上是扮演了非常先锋的一个角色。我跟这个李岩院长谈起过，就是说我跟我们温哥华有一个老侨，他开饭馆的，在60年代开饭馆的，在温哥华。他说我们当时开的饭馆，我们最大的这个中华美食的对象就是西人。所以他现在看到这个华人呢，因为我们现在华人有钱了进来了，所以我们做华人的餐馆的生意是第一位了，是吧？因为他们有钱嘛，又喜欢吃，是吧？尤其在温哥华，那个富人他也没什么事情做，是吧？每天就是吃饭、打球、上赌场，对吧？所以呢，这个，所以他觉得很痛心。他说我们现在的美食越来越好，但是呢，只对中国人自己了，只对华人自己了。不对老外这个宣传，那时候他说你在加拿大开餐馆有什么意思呢？开中餐馆有什么意思呢？他跟那个讲到激动的地方，他就掉眼泪。他说我们以前打拼的这个传统，希望这个就是现在有资金有实力的这个华人能够继承下来，然后赚饭店赚西人的钱，那就不单单是赚钱了，他说还赚了一个无形的文化的钱。所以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一个见地啊，所以老乔还有很多智慧，我是需要我们借鉴的。那么刚才这个加宝和女士已经谈到了我们书的结构、我们的史料、我们的这个大概的内容。那么我在这里就谈一下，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写这本书，我们这本书的特点是什么，以及它未来可以探索的前面的方向是什么。那么我觉得写这本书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有这样几个原因啊。第一个就是从加拿大的国家到省，因为我们 BC 省现在也在准备向华人进行道歉，那么这个道歉的文本，省政府省议会道歉的文本将在5月份出来，也就是说在亚洲月亚一月会正式的出来。因为整个排华是从 BC 省开始的，所以我今天看到多伦多我们许多这个华人的精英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很高兴。100多年前我们华人开始的时候是在西边登陆的，因为淘金潮在这个西部发生，修铁路也在西部发生。那么慢慢慢慢，华人的整个轨迹是从西部向草原成分省份向东部移动的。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多伦多现在在华人社区当中扮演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的话，是在二战以后，二战的前和后。因为尤其是在这个就是经济大萧条1930年代经济大萧条以后，华人在西部找不到工作，就开始往中部往东部大量的移动，那么带动了华人到多伦多来。所以我们看到我们今天这个多伦多这个就是华社侨社的力量非常强，无论是学界的还是这个媒体的或者各界的这个精英，实际上在今天加拿大的华人社区当中扮演重要的角色，那我觉得是非常欣慰的。因为多伦多安大略省是加拿大的中心，经济政治文化的中心，所以华人实际上在这里的打拼比我们在西部的打拼现在更加重要。因为你们等于在加拿大的心脏地带进行打拼，所以我对这个在多伦多这个贡献的这个华人社区表示最大的敬意。